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祝大家新年快乐。那我就趁着新年期间呢，就好好的休息一下，也没有上传影片的话，真的是不好意思。我今年的目标呢，就是至少一个星期要 upload 一个影片就是关于瘦身文化身材焦虑暴食症这样子的话题的希望我真的是可以 follow 我这个目标哈。那这一集其实我想要来聊一聊所谓的防暴食谱防暴行为防暴饮食疗法总之就是瘦身文化给予我们的一些信息啦那其实我自己本身呢，目前呢是没有玩社交媒体的就是我没有玩那个 Facebook， 也没有玩那个 Instagram但是呢我呢就像各位小姐姐一样，我都是有用小红书，但是我都是在看别人发的东西啦。那即便呢我已经很努力的一直去 dislike 一些 content那个大数据呢还是偶尔呢会给我看一些关于瘦身文化的东西比如呢我就经常会看到这些减肥博主分享的一些防暴的食谱比如自己做一些很低热量的甜点或者是一些所谓可以帮助你预防暴食的行为，比如在吃饭前喝1-2个liter的水吃不饱的话再去喝1-2个liter的水你们懂我要讲什么的啦哈。那说真的啦，当我还不知道我有暴食病的时候呢，我看到这些 post 呢我这个人呢都全部方法，所谓这些防暴的食谱行为，我全部都试过了。这是我 before 知道我自己有暴食症的时候那当我们还不懂我们自己有暴食病的时候呢，我们就觉得说，哎呀，我这个暴食的行为呢是不是因为我自己没有自制力？为什么人家可以我不可以？为什么我一直讲我要减肥，然后我第二天又跑去暴食所以呢我们就一直去找这些防暴的食谱防暴的饮食疗法但是归根结底要彻底摆脱暴食呢，我们还是必须得彻底摆脱节食这个是唯一的办法，这个是 first step in recovery要康复呢，要摆脱暴食症呢，我们第一件要做的事情就是停止节食。我不是说你一停止节食你的暴食病就会好了但是呢这个是一个 first step。 我不是说这些防暴食谱不好我也不是说这些博主呢是心怀不轨的可能这些博主不了解呢暴食呢它本身呢是一个疾病来的，它不是说哎呀你来试试看我这个食谱吧，你试了我这个食谱呢你就不会想再去吃甜食了它不是那么简单的。当我自己还不知道我有暴食病的时候呢，我也是会常常去尝试这些食谱吃了一大堆东西，根本都没有办法缓解我的暴食病，反而是导致他们还更严重。关于暴食呢，我们还是必须斩草除根，而这些所谓的防暴食谱呢，他们根本是治标不治本的。就像野草如果你不除根的话呢，过一阵子呢新的野草又会长上来了嘛。第二，我经常呢看到有人宣传断食的好处。断食呢本人呢也是有经验的曾经呢我也是以为了，哎呀我就是这样暴食嘛，这样我直接就是那个24小时 fasting， 然后就吃一餐就好了嘛。曾经我也做过这样的事情。关于断食呢，我还会再延伸来讨论一下，再做一个影片不少人呢他们就是说断食呢是可以帮助我们的身体排毒的还可以减肥我们的细胞还会自食还会长新的细胞总之呢就像仙丹一样很多好处那我不是说断食没有好处只是呢我必须要说的是，断食的前提是你已经是和饮食有一个非常良好的关系的，你没有暴食的倾向，你和食物呢是可以和平共处的，你不是因为有了暴食症才进行断食不少数据也显示为什么断食可以提升我们的人体健康呢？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热量赤字，也就是说我们减了肥，然后体脂下降了，然后那个身体的指标就上升了那有一个科学家呢，他的名字叫做 Dr. Sachin Panda， 那么其实我本身是他的粉丝他呢是做很多关于 circadian rhythm fasting 的研究他的确呢是有一些数据是显示说就算这个人的体重不变，但是只要他维持在一定的时间内进食呢，比如说13-14个小时
不吃啊即便呢他的体重不变，他的身体的健康指数还是上升了但是关于这一点的数据呢还是不够的，科学家是还在做研究的我觉得我已经是离题了啦，因为这一集呢我们不是要讨论断食的好处和坏处，我们主要是讲说一个已经有暴食症的人，他可以再去断食吗？ No， 不要以为说断食呢就可以这个切断你的暴食行为呢，更多人呢是为了可以合理化他们的暴食行为呢而进行断食。不少研究已经指出断食会加强我们暴食的倾向，断食的那个进食模式啊，简直就是那个暴食的温床，你知道吗？来，让我们再重复一次，停止暴食的唯一途径就是停止节食。第三个我要讲的是就是以前啊，当我还在暴食的时候呢，我呢就经常看到一些博主讲，哎呀，你暴食呢就是因为你家里囤了太多零食，那要是你家里没有囤零食呢，你就不会暴食了。 No， 因为呢就算家里没有囤零食呢，我也是会去驾车，而且呢我会冲去 supermarket 买了一大堆零食，然后呢我也是买一次的分量我是直接会在车里面暴食的。我说真的啦，我现在回想起来，我觉得我那时候是蛮可怜的，很迷茫，因为我就是一直去看到这些博主的 post 我就一直去 follow总之呢，我就非常渴望呢，能有一个方法呢，可以切断我的暴食行为我就一直去想说是不是我家里不可以囤零食啊，是不是我不可以买零食啊，什么等等的一个心理正常啊，和食物有良好关系的人呢，他们是不需要说哎呀我家里不可以放零食，因为我会无时无刻的想着去暴食他们呢可以对美食很无感，因为他们呢从来都不抑制自己的欲望，他们想吃就吃然后吃了就满足了。就算呢他们的家里或者是办公室呢，或者是谁在吃什么呢，从来都不会影响他们的美食呢，即便他们是很美好是很好吃的，可是呢它应该呢只是我们生活的很小的一部分。而这些和食物有良好关系的人呢，他们的体重啊还有他们的心情呢都是很稳定的不会说哎呀我就是不可以买零食啊，我不可以看到零食啊，这样像我以前暴食的时候是真的我就是觉得说家里就是不可以囤零食嘛那我一直觉得呢是我没有自制力，我很有问题。我也曾经以为断食就可以帮助我切断暴食可是呢我做的种种呢，他们只是令我的暴食症不断的恶化，因为呢我那时候呢死都还是想要节食死都还是想要把体重呢保持在我认为我可以接受的一个范围内我觉得我们有饮食失调的人呢，我们是特别渴望呢和食物呢是可以有一个很美好的关系的，我们特别渴望不要无时无刻都被食物牵着鼻子走，我总是觉得他们是魔鬼啊，哎呀我就是鬼迷心窍了，好像一直想要去吃某些东西这样子一辈子很长被食物和锻炼占据了你大部分的时间呢是很可悲的。所以当你发现了你经常去谷歌这些什么防暴的食谱如何缓解暴食症然后你就看到这些所谓的防暴食谱、防暴小撇步，你必须了解呢他们是没有效的他们是治标不治本的。最佳的防暴方法呢就是停止节食，它是能够令我们停止暴食的 first step。 不踏出这一步的话呢，我们就会永远卡在暴食跟节食的恶循环里。好啦，这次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我希望呢大家在这个节庆期间没有遇到太多奇葩的人尤其是我们正在从饮食失调康复的人难免有时候会遇到一些人的 comment 会说哎呀你怎么变胖那么多了总之啦，关于这个话题我以后再来跟你们聊啦，因为我最近真的是遇到蛮多人都讲哎呀我怎么变胖那么多我希望呢在2022年里呢，更多人会了解瘦身文化的伤害，然后所有的小姐姐小妹妹不会再困在这个暴食节食的恶循环里面如果你觉得我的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呢，记得按赞订阅还有留言给我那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